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甜米君。本期给大家分析巨蟹座黑化后到底有多可怕。人性是复杂的，当一个人的善意被现实粉碎后，就会把藏在内心深处的邪恶彻底释放出来。他们就会变得不再相信一切，会以伤害他人为乐趣，并把所有发生在自己身上的不幸转化为愤怒与仇恨，把所有负面情绪当成武器，全部发泄在无辜人的身上，而且非常冷漠，毫无怜悯。张爱玲曾经说过，如果你见过从前的我，或许会原谅现在的我。薛洋的生日是7月22日，是巨蟹座。很多人刚知道薛洋是巨蟹座时，第一反应是震惊的，很难把这个能把一家50几口人灭门的人，跟那个温柔善良，给人感觉很好欺负的巨蟹座联系在一起，感觉他更像报复心强的天蝎座。巨蟹座给我们的印象是善良、热心、敏感、富有同情心，在充满坚硬的外壳下面是柔软的内心。他们是最执着的星座，对朋友、对家人非常忠实，做事也会一直坚持到底。纯真的笑容下是一颗多愁善感的心，对于感兴趣的事执着的可怕，占有欲强，强烈缺乏安全感而有依赖感，喜欢胡思乱想，过分回忆过去，沉寂在悲伤中难以释怀。他们把阳光给了大家，却把悲伤留给了自己。如果你把他逼到绝境，所受的打击越大，黑化后的恐怖程度越高，依然还会保持当初那个纯真善良的笑脸，可内心早已不是当初的单纯，心里只有弄死完事的态度。它会让你后悔来到这个世界上。我们从薛洋身上看到的是比较极端黑化的性格。大家都知道薛洋原本也是个天真的孩子，在受到欺骗，面临绝境后，黑化成一个杀人不眨眼的大魔头。巨蟹座是12星座里面最暗黑的星座之一，其黑化后只能用一个绝字来形容它。下面我们分析巨蟹座黑化后的几个特征。1. 受过的伤，如果没有用爱去化解，会记很久。巨蟹座最害怕的就是受伤，一旦被别人伤害，他们就会黑化，他们不会再相信你，不会以善意看待这个世界。黑化后他们所做的一切都是无情面可言的，在他们认为是你不义在先，所以后来做任何事情都不算过分，认为大不了跟你同归于尽。7岁是薛洋的人生转折点，常子安带给他的是对别人的不信任与恐惧，对周围人的敏感程度极高，带给他极端的性格特点，对社会强烈的报复心理。2. 有计划有预谋的精心设局，在精神上折磨对方。在和巨蟹座相处的时候，你千万不要让他感觉到你在欺负他。其实巨蟹座一直很会算计，因为他们是心思细腻的人，只是正常状态下他们不屑于算计别人，但如果黑化后，他们会把这项技能发挥到极致，力求让人最痛苦最深刻，并且会用最恶毒的言语来当武器，从而达到灭杀的目的。巨蟹座讽刺人的技术是很高的，如果他不加以控制，会被他说得无地自容。薛洋有计划地让小星辰成为跟他一样的人，包括杀村民、杀宋兰，最后被薛洋说的绝望到把灵魂打碎，不再有复活的希望。3. 巨蟹座黑化后，原先的自卑会转成自负，他们不再是以前那个凡事有错就会在自己身上找原因的人，会把内心所有的怯懦自卑转化成自负，尊严化自己的人格，拒绝沟通，一副我就是这个样子了。在经过内心煎熬的过程中，会展现出各种腹黑和邪恶。当他们悲伤到极点，就会有自虐倾向，也许会先自虐，在伤害别人后再进行自我伤害来结束。薛洋有个特点就是不怕疼痛，当挨打和受伤都成为一种习惯，他早已拥有不痛不痒的心。对于一个内心已经痛到极致的人，外表上的疼痛已经可以忽略了。4. 他们眼中再无他人，而且总能伤害到别人最痛的地方，会变得喜怒无常，只要自己心里舒服，就不会在乎别人的想法和死活，不会再讲信用，答应了后可以立即反悔，会从你身边的人下手，毁灭你所有在乎的东西。当初薛洋报复小星辰时，事先把小星辰的好友宋兰的白血革灭门，折磨他的师父，再伤了宋兰的眼睛，以达到小星辰愧疚的目的。5. 巨蟹座黑化后，在爱情上
他们很多时候会用玩弄感情的方式来报复对方，先想办法让对方爱上自己。当对方彻底离不开自己的时候，他们就会马上转身离开。如果你身边有巨蟹座的亲人朋友，请相信巨蟹座心里是有爱的，伤害别人从来都是下策，哪怕一点点的爱都足以让他们暂时放下仇恨，哪怕一句喜欢过、我爱过你，都可以化解他们的失望和不甘心。他们想要的只是一句承认而已。请别爱上巨蟹座，他们单纯、脆弱、怕疼，所以一旦受伤就会回敬千倍百倍的冷漠。如果你爱上他，请别伤害他，用你的爱去温暖他，让他把巨蟹座的优点无限放大，他会给你一个温暖的家。如果你是巨蟹座，以上几个特征你一点都没有，那么恭喜你，你周围的人对你不错，是个幸福的人。我是甜蜜君，记得点赞、订阅、打开小铃铛，你就不会错过我每次上传的视频。我们下期再见。